还要录吗？要来吃烧烤咯，白老牛哦，这是这个地区的和牛哦，来试试看有厉害吧？在这一栋里面，这栋房子也很可爱，营业中，走吧，吃牛肉咯，和牛。来，这是白老牛的菜单，我们吃这个，有店长的特选，还有人气第一名的套餐，还有这边的酒水，另外也可以加一些小菜哦。和牛，你看的油花，好厉害的油花哦！这是个人套餐的和牛，因为这油花也是很厉害哦！哇哦，套餐开始烤我们油油亮亮的和牛，不管是撒一些盐巴或是沾一点酱油，都很好吃哦，超级滑嫩的。苏先生就是喜欢这样大块大块的大口吃肉，觉得舒服。还有不同部位的和牛肉，也有像骰子牛四四方方的哦。我跟苏先生还会把和牛上面丰富的油脂沾在这些蔬菜上面，让它们也沾上一些和牛的香气。这样看起来油油亮亮的，有没有觉得味道都要从营里面跑出来的？也有这种厚切的和牛，超赞的和牛牛排跟和牛薄片的组合。这个白老和牛啊，真的跟人家说的一样，10秒钟内可以在你的嘴巴里整个化开啊！这是我目前吃到最好吃的和牛，比上次吃火锅那个还好吃。不同等级，哪一个比较厉害？这个厉害很多。真的？哇，妹妹，你要整块拿起来吃了吗？沾酱，这比3。粉红色，油亮的肉肉，好吃哦！大片对不对？更加油亮，很油亮的感觉。爸爸，我发现一直吃和牛会蛮腻的，对。就要配洋葱啊。虽然这样讲好像很讨厌，好腻哦，吃牛一样，吃和牛吃的好腻哦。这样说看起来感觉有点讨厌。可是感觉没办法一直吃，虽然很嫩。和牛的油脂它比较高，所以你一直吃同样部位的话会腻。对啊，你就变成要肥的、瘦的这样交替吃。
实一开始吃的时候应该就撒盐就好，然后后面有腻的感觉的时候才尝这个酸酸甜甜的酱。再追加一盘喽！继续烤和牛，烤起来！叮叮叮叮叮。吃饱了吗？还没吧？看到又想吃了。刚刚不是说差不多饱了？但是看到又饿了是吗？哥哥跑出第二个胃，对，哥哥跑出第二个胃了。看，这个胃叫做和牛的胃。把那个油沾上。流掉也是流掉，不如粘在上面。对啊，这样蔬菜比较有香气。回台湾之后吃不到这种等级的牛怎么办？那你就只能趁现在多吃一点啊，不然回去就吃不到喽。而且你看在那边吃，多好，多好，多好啊！台湾的半价，不到半价，它是算克的，像我们这个像一盘大概500克，真的半价吗？不到半价。不到半价是半价，比半价还便宜哦。旋转。你不要掉你在干嘛？好可怕，宝宝。上面很多油，它太滑了。好大块的肉肉粉红色，油脂相间。哇哇哇！大片的来了。不用，那肉肉很清楚，油花非常明显。这个是最高等级，这个是第2高。哪个是最高？这个。这个小块的。哦，那个真的超油，那个爸爸你吃好，那个真的不行。那吃了真的会有一种补鸡的哇，油脂真的太多，你要放蔬菜下去沾啊，不然油脂真的太多。蔬菜的要用这个。我跟你讲，那一块才是最好吃的，比那个满满是油花的还要好吃，跟牛排一样。那我这辈子第一次吃到这么嫩的牛排。跟和牛辣鸡，这真的很嫩，很好吃。我觉得这块是所有中最好吃。下次知道吗？下次知道单点这个了吗？好，知道了。吃饱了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耶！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耶！没有吃过比这块更好吃的牛排。真的哈，很嫩这块哦。等级是最高。而且你看，我们随便煎随便好吃，我们又不是什么专业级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专业的就对了。对，食材够好，再笨的人只要不要弄焦了都可以好吃。
终于知道那个人说，他这个牛排味道口感啊，像是吃果冻滑进口那种感觉。就是我原本在想 QQ 怎么的可能，QQ 的，我现在真的哎，吃得很像 QQ 的，然后又嫩嫩的，然后又咬得开，这好容易咬。牛肉口味的果冻，好笑吗？草莓口味的牛肉果冻。耶！吃完啦，这是这里的用餐环境，赞！你看他们都吃的赞不绝口。这里还做一个牛圈的造景。我刚刚就是听到这个铃铛声，是牛铃哎，超可爱的。好，我先结账。这个听哦。牛来了，超可爱的，好开心哦！牛和牛拜拜，吃的超满足的。很可爱的建筑物。我觉得我敷这个面膜好像某种生物，我给苏先生看一下。老公，你看我，可怕吗？你先看我，你不觉得我这样很像一个某种生物吗？我是黑毛和牛，高级吧？今天可能和牛吃到和牛中毒，敷个面膜都觉得自己是黑毛和牛，好好笑哦！我是黑毛和牛。喜欢这个影片就按个喜欢，想看更多就按个订阅，最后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